古人常说春生夏长，秋收冬藏，天地间四季流转自有规律，养生这件事也得顺着自然来。立秋之后，暑热还没完全退干净，但阴气已经悄悄往上走了，这就有了大家常说的早晚凉如水，中午火烧天。人在这个时候最容易耗伤真气，一旦气阴两虚，各种毛病就会趁虚找上门来。从中医的角度讲，肺主管着全身的气，而秋天又正好对应着肺，要是这时候调养的方法不对，轻一点的会咳嗽气短，重一点的会让元气大受损伤，到了冬天根本扛不住寒气。在所有能补气的中药里，有一味药历代名医都特别看重，被称作补气的头号神药，那就是黄芪。我常跟学生说，学中医就得抓住气这个核心，气足够了，身体的一切才能正常运转。那在这个阳气逐渐收敛的季节里，为啥说黄芪是咱们不能错过的秋季守护神？每天用2次，又怎么能让人气足神旺，少些疲惫，肺部清爽呢？今天我就好好跟大家说说这味药，为啥它能成为咱们秋季调养的压舱石。现在很多人一到秋天就觉得不舒服，要么咽干嘴苦，皮肤发痒，要么情绪低落，没胃口，早上起不来，晚上睡不着，就算睡着了也老做梦，整个人提不起精神。你可能觉得这是秋乏，其实不是，是你身体里的气不够用了。夏天的时候，你把鼓动生命的那口气消耗的差不多了，到了立秋就该把这口气补回来了。我讲黄芪讲过无数次，这味药就是天地送给气虚之人的礼物，它不是普通的补品，不是你随便泡几片就能说补气的，它是药中君子，补的时候不会让人觉得腻，生发阳气的时候也不会让人觉得燥。你说没胃口，那是脾气虚了；你说老感冒，那是肺气虚了；你说一动就累，走2步就喘，晚上一躺下就咳嗽，那更是气虚的表现。而黄芪就是能把你这口气补回来的药。我治过太多气虚的病人，其中有一类人特别典型，一天说不了几句话，坐在那儿都觉得身上发冷，吃点东西就胀气拉肚子，看着好像没什么大毛病，但整个人活得就像一口气随时要断似的。去做西医检查，啥也查不出来，最后只能说是植物神经紊乱。我跟你说，这就是典型的脾肺气虚。你要是试试每天喝2次黄芪，连喝3天，不用我开药方，不用我扎针，你自己就能感觉到不一样。早上醒得快了，吃饭香了，走路有劲了，连心情都没那么烦躁了。我最看重黄芪的一点，就是它不光能补，还能护，不但能让你身体里有气，还能帮你把气稳住。我以前讲课的时候常说，气虚的人最怕外界的邪气入侵。你看有些人动不动就感冒，鼻子堵得像塞了棉花，咳嗽能拖3个月都不好，这就是肺气不顾的表现。肺势焦张，最怕风寒，而黄芪既能补肺，又能固表，就像在你皮肤外面筑了一层看不见的屏障。风寒来了，它帮你挡住；燥邪要侵犯你，它帮你保湿；湿邪缠上你，它帮你驱散。这就是中医讲的益胃固表，黄芪干的就是这个活。我记得以前有个古方叫玉屏风散，就是用黄芪、防风、白术这3味药配在一起，形成一道抵抗病邪的屏障。要是你体质虚，老生病，尤其换季的时候，一吹风就头疼，一喝冷水就腹泻，试试这个方子就知道它多厉害。可现在很多人只知道吃感冒药，根本不管自己的体质，这就是治标不治本，毛病永远好不了。黄芪不光能补气固表，还有个很厉害的作用，就是脱毒生肌。啥意思呢？就是你身体里那些长期好不了的烂伤、溃疡，它能帮你修复好。你别小看这个作用，很多糖尿病人、有慢性皮肤病的人，天天抹药膏都没用，要是用黄芪煎水来洗，再配合内服，1-2周就能看到效果。为啥黄芪能促进肉芽组织生长？简单说，它能帮你长出新的肌肉和皮肤，让补进去的气能发挥作用，把身体里的毒素排出去，身体自然就好了。我再说说黄芪一个容易被人忽略的大功能，利水消肿。你别看它是补药，却不会像有些补药那样让人胀气、生湿气。有些补药你吃完，脸肿、眼泡肿，小便还不利索，这就是补错了。但黄芪不一样，它能补气还不留下湿气，特别适合脾虚导致水肿、小便少的人。以前我在诊所的时候，常给一些腿肿、脚肿的老年人用黄芪配泽泻、茯苓、车前子，不光肿消了，人也变得有精神了。还有件你可能想不到的是，黄芪还能护心，它能扩张冠状动脉，让心肌得到更多血液供应，尤其适合那些整天觉得胸闷、心慌、气短的人。我遇到过不少人，一开始都担心自己是不是得了心脏病，可西医检查下来没什么问题，其实这就是气虚，血液运不上来，心脏得不到足够的氧气，自然会觉得闷。你试试用黄芪配丹参、红花、麦冬，既能养气又能活血，气血通畅了，这些不舒服的感觉自然就没了。我常跟学生说一句话，药要用在刀口上才见真功夫。黄芪虽好，但不是万能的，
用的不对反而会伤了正气。你一定要先搞清楚自己是什么体质，再对症用药。中医讲的辨证施治，是再多钱都买不来的真理。先说说气虚兼血虚的情况，你是不是一到下午就脸色发黄，嘴唇发白，月经量少，来得稀稀拉拉，有的甚至几个月才来一次，吃点东西就觉得累，站一会儿就头晕目眩，这叫气血两虚，不是简单补气就能解决的。这种体质用黄芪必须配当归，当归能进入血分，帮你行血养血，黄芪负责补气，气血相互滋生，这才是正确的调理方法。为啥你光补气不生血，气也没地方用？因为血是气的载体，光补血不补气，血也化不开，没办法滋养身体，所以才有当归补血汤这个千古名方，用30克黄芪配6克当归，这才是真正的气血双补，尤其适合秋后气血两亏的人。再说说那些老咳嗽的人，干咳，晚上咳得睡不着，早上起来嗓子还哑，这就是典型的肺阴虚加气虚，我见过太多这样的人了，尤其是教师、歌手、客服这类经常用嗓子的人。这个时候光用黄芪补气不够，得加麦冬和百合。麦冬能养阴润肺，百合能安神止咳，黄芪把气撑起来，麦冬和百合把燥气压下去，再加点冰糖润润胃，喝下去之后，一股子清润的气息从肺一直传到大肠，那种舒服的感觉只有自己能体会，肺清爽了，心也静了，气自然就足了。还有一类人老爱感冒，一吹风就打喷嚏，一淋雨就发烧，一换季就犯鼻炎，体温计都快成日常用品了。我一看这种人就知道是表虚，肺胃不顾，气浮在身体外面，没办法抵挡外邪。怎么治呢？思路很简单，就是固表，用黄芪配白术防风，再加点生姜，这就是熨平风散的核心。有人问我，师傅，为啥叫熨平风啊？我说你想象一下，你身体外面围了一道用玉做的屏风，风吹不进来，寒气进不去，这不就是最好的保护吗？这才是防病于未然的智慧。黄芪还有个你想不到的妙用，很多人失眠、心悸，容易发火，说是神经衰弱，其实是心脾两虚。你仔细观察他们的舌头，会发现舌头淡红，没有舌苔，睡觉容易醒，还爱忘事，说着话就忘了自己要说啥。我教你个办法，用黄芪配龙眼肉、酸枣仁、茯神这几味药配在一起，不光能补气，还能安神，气补上来了，心神自然就安定了，睡眠也就好了。我曾经让一个人用这个方子喝了1周，他跟我说，师傅，我终于睡了个不做梦的觉，好多年没这样过了。你可能觉得这有点夸张，但只有气虚的人才知道，能安安静静睡一觉有多奢侈。有些人还会问我，黄芪能减肥吗？我说要是你胖的虚浮，舌头又胖又大，脚肿、脸肿，动不动就觉得困，那你这不是单纯的脂肪多，是脾虚、湿气重。这种人最忌讳一味节食，拼命运动，那样只会伤了正气，越减越虚，到最后减的不是肥，是命。你可以用黄芪配白术、茯苓、泽泻，再加点陈皮、生姜，这叫健脾化湿、利水消肿，把脾胃功能调好了，气的运化顺畅了，水湿自然就化掉了，脂肪也会慢慢减少，这才是健康的减肥方式。再往深了说，有些人面色萎黄，动不动就冒虚汗，嘴唇没血色，大便还稀溏，看起来像是气虚，其实是脾肾阳虚。这个时候黄芪也不能单独用，得配肉桂、附子这种能温肾助阳的药，才能把肾里的元阳之火提上来，不然光用黄芪一味药补气，就像没有根的树，越补越虚。这就好比你在冷锅里加水，没有火永远煮不开。中医讲肾为气之根，脾为生气之源，这2个脏腑得一起调才行。现在你看那些健康节目、网红博主，动不动就教人泡黄芪茶，还说的煞有其事，每天3克，气血两旺。我真想拍桌子问问他们，你懂黄芪吗？你知道这个人适不适合吃吗？中医不讲普遍性，讲的是个体化，你不给人看舌苔，不把脉，就敢乱推荐，这不是救人，是害人。中医的道理在于识人，不是随便施药。黄芪还有一点特别适合秋天，就是它能固气生津。秋天最容易燥，燥气会损伤身体里的津液，一干燥就容易生病。你看有些人嘴唇干、皮肤痒、眼睛涩、大便硬，一问还爱吃辛辣的食物，爱熬夜，这就是典型的气经两虚。要是你能用黄芪配天花粉、沙参、玉竹，一边补气一边滋润，津液生出来了，气也不虚了，大便通了，皮肤也会变得光滑。你知道现在有多少国家在研究黄芪吗？它不是咱们中国人的民俗药，已经是世界公认的免疫调节剂了。黄芪里面有2种重要的成分，一种叫黄芪多糖，另一种叫黄芪皂苷。这2种成分特别厉害，能直接作用于你的免疫系统，提升白细胞的活性，增强巨噬细胞的吞噬功能，促进淋巴细胞转化。
简单说，就是你的身体在黄芪的帮助下，变成了一个高级的防御工厂，不光自己的战斗力变强了，识别敌人、病邪的能力也提高了。我曾经看过一篇国外的文献，里面说黄芪多糖被列为潜在的肿瘤辅助治疗药物，因为它能提升放化疗后病人的白细胞水平，还能减轻病人虚弱、恶心、无力这些副作用。这不就是中医讲的扶正驱邪吗？你看看，几千年前我们老祖宗说的道理，现在被外国人用仪器一测，一个一个都证实了。你说谁更有远见？不光是免疫系统，黄芪还能抗氧化，延缓细胞老化，促进心肌细胞活性，调节血糖、血压、血脂，这些都是现代科学能测出来的。我给你打个比方，你就懂了。黄芪就像一台内调机器，你的五脏六腑只要一气虚，它就过去修一修、补一补，不是靠猛药，不是靠硬扛，而是通过扶持、引导，让你的身体自己强大起来。但我必须再强调一遍，中医永远不只是讲成分，我们讲的是整体，是天地人合一。你要是把黄芪当成维生素 C 那样随便吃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秋天是最讲究顺势而为的季节，这个时候万物都在收敛，阴气上升，阳气回归本源，人也得收心养气，养阴畅神。你白天补气，晚上滋阴，内外调和，这才叫秋养。秋天这个季节一定要记住一个收字，收什么？收心、收神，收那些耗散出去的气。你看看夏天大家是怎么过的，空调不离身，冷饮不离手，熬夜成常态，还把出大汗当成排毒，结果脾胃早就虚了，肺气也散了。到了秋天不补回来，冬天就没有资本去藏。我经常说，夏天不养，秋天补；秋天不补，冬天病。所以我的建议很简单，入秋以后早晚喝碗黄芪汤，坚持7天，你会觉得整个人沉稳下来，不那么浮躁了，也不那么疲惫了，吃饭香了，睡觉沉了，大便通了，脸色也亮了。这不是虚幻的感觉，是气回归本源，五脏协调之后，身体给你的真实反馈。还有些人说，师傅，我吃了黄芪怎么没感觉啊？我就问他，你吃了几天？他说3天。我再问，你怎么吃的？他说泡茶喝。我又问，你泡了多少？他说3片。我听完只能摇头。你以为你在泡玫瑰花吗？3片黄芪能补个啥？气虚的人一天起码要用到10到15克黄芪，煎汤喝，早晚各1碗，连续喝7天以上，身体才有底气感受到变化。我们中医讲的气不是空气，也不是什么玄虚的东西，气是你身体的动力，是推动血液运行，让脏腑正常工作，让你精神清明，让皮肤有张力的那股根本力量。没有气，血液就动不起来，精就生不出来，神也守不住。很多人离世不是因为病情多严重，而是因为气脱了，气一断，命就没了。我讲课的时候常说人生靠一口气，这不是感慨，是事实。你看那些临终的人，最后一口气一吐，人就没了。所以中医说人活一口气是真的。这口气分2种，一种是先天带来的，叫元气，藏在肾里，一辈子慢慢消耗；另一种是你每天吃饭、睡觉、呼吸、运动产生的，叫后天之气，由脾胃转化生成。这2种气合在一起，才撑起你这条命。现在你明白我为什么这么强调黄芪了吧？它不光能补后天之气，还能保护你的元气，尤其是脾和肺这2个系统。脾肺一虚，气就往下掉，气一掉，各种毛病就来了。很多人误以为我才30岁，不至于气虚吧？我告诉你，现在的30岁比过去的50岁还虚。你天天晚睡，吃垃圾食品，情绪焦虑，久坐不动，这些行为都在耗气，就像抽丝一样，一点点把你身体里的正气抽走。你身体里的那点正气，就像银行里的余额，被你一点一点提空了，自己还没意识到。而黄芪就是能把你这张透支的气卡慢慢补回来的良药。你别指望它像咖啡一样，喝完马上就有精神，它不是刺激性药物，它的作用是补，是养，是从根上帮你把气养起来。这种补不是让你感觉发热，不是让你脸红心跳，而是让你某天突然发现自己能一口气走上3层楼了，走路腰不酸了，说话不喘了，早上不赖床了，晚上睡得香了，肠胃也顺畅了，整个人的精神气像被点燃一样回来了。这才叫真补气。我不喜欢那种动不动就用人参猛补的思路。人参确实是宝贝，但它是君药，只适合元气大亏、命悬一线的时候用。而黄芪是臣药，既补又不燥，既生养又不紊乱，就像一个中庸沉稳的大将军，带兵有方，不打无准备之仗。每天用2次黄芪，就像给你的身体打能源包，不急不躁，却能持续不断的提供能量。我们中医有句话叫补气以生阳，生阳以举陷，你听着可能有点拗口，但其实特别实用。什么意思呢？比如你有胃下垂、子宫脱垂、肛门坠胀，甚至长期低血压、耳鸣目眩，这些说白了
都是气虚导致托举力不够的表现。气是有托举作用的，气虚了，身体里的器官就会往下掉。你吃再多补药，做再多理疗，只要气提不起来，病就好不了。黄芪在这方面的地位很高，是生阳举陷的代表药。你配点生麻、柴胡，它就能把虚陷的阳气往上提，把掉下去的功能扶回来。这不是神话，是历代中医通过临床反复验证过的。还有一点很多人忽略了，就是气和神的关系。神是藏在气里的，没有气，神就浮了、乱了。你看那些有焦虑症、恐慌症、神经衰弱的病人，大多数都有气虚的底子。精神抖擞的人不会无缘无故感到恐惧，心里有底气的人不会为一点小事就焦灼不安。你想安神，得先补气；你想静心，得先让气回归本源。你用黄芪把身体调顺了，神也就跟着安定了。所以黄芪不只是补身体，它还补你为人处事的底气。这点没人讲，但我告诉你，特别重要。我这一生讲中医，讲的最多的不是经络，不是针灸，也不是方剂，而是气。人这一口气啊，说它是命根子，一点都不夸张。一个人不管长得多好，学历多高，钱赚多少，只要气虚了，一切都像塌了架子一样。说的现实点，连楼梯都上不去，连话都说不清楚，拿什么去谈事业、谈生活、谈命运？你看那些活得精神的人，他们都有个共同点：气足，眼睛有神，说话有声，脚步有力，就算身体有点小病小痛，也扛得住，恢复快，不怕风寒，也不惧劳累。这不是靠基因，是靠后天的调养。这就是我教学生、劝病人、讲课的时候反复强调的核心：补气是修命的第一步。黄芪这味药，它不是你身体的救命药，不是等你快不行了才拿来用的，它是你人生的底盘药，像汽车的底盘一样，默默拖着你，让你走得稳。它不抢功劳，不压制表面的症状，就在你身体最虚、最弱、最没力气的时候，慢慢把你扶起来。它的补是一种涵养，是温和中正的，就像君子一样，润物细无声。你用对了，不需要轰轰烈烈的效果，它就在你平常的呼吸、行走、吃饭、睡觉里，把你的五脏六腑重新调回到该有的位置。慢慢你会发现，生活顺了，情绪平了，人也安静了，甚至连运气都好像变好了。其实不是运气变了，是你身体好了，精神足了，能更好的应对生活里的事了。有人说气虚不算病，不严重，我却要说气虚不是病，却是万病之源。你不信就回头想想，这些年你得的那些病，是不是从累开始的？是不是先睡不好，再感冒咳嗽，接着胃口变差？这些看似不起眼的小毛病，其实都是气机下滑的信号。就像家里的电器快坏了，先会有杂音，会卡顿一样，身体也会给你提醒。你要是听不懂这个提醒，就只能等它大声咆哮。等你病到必须住院，等你疼得受不了，那时候你才知道，补这一个字能值几条命。我讲黄芪，不是让你盲目迷信这一味中药，是希望你能从这味药里看见中医的智慧。中医讲的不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是看见天地和人的关系，看见身体不是冰冷的机械，而是一个有灵魂、有节奏，跟着季节走，分阴阳的整体。你调的是身体，养的是命脉，修的是根本。所以最后我再跟你说一遍，你不必崇拜黄芪，也不要依赖它，但你要懂它。因为在这个气息渐收、阴阳要转的节气里，它就像最沉稳、最忠厚的朋友，不说话，却能帮你把根扶住，把底托住，让你未来的每一步都走得更稳。所以从立秋开始，每天早晚喝碗黄芪汤，不为追求立竿见影的效果，只为让自己变得沉稳，不为速成，只为长远。补的不是一时的精神，是一辈子的底气。养的不是表面的毛病，是整个生命的根基。等气足了，神旺了，疲惫少了，肺不清了，身体自然会像松树一样挺拔，心里自然会像湖水一样平静。你要知道，真正的修行从来都不是什么玄乎的事，就是从守护好自己的一口气开始的。我们下期再见。